那一招对付这样的人是可以的，但是在我们看来就是可笑。你为什么要活成一个让人可笑的样子？你自己不对自己认真，没有谁会尊重你。屏幕前被涂磊指着说可笑的男生名叫小杨，别看才21岁，是个学生，可是小杨的情感可是很丰富，深受女生们的追捧。然而就是太招蜂引蝶，导致你有小曲很没有安全感，只能求助节目组。我们俩是学一个专业的啊，但是我们俩是在酒吧认识的。酒吧认识的？那天是我闺蜜过生日叫我过去的啊。然后那天正好我们有共同的朋友，他也在现场。你走的时候加了我微信，回去以后我们俩聊得挺好的，就处对象了。大学同班同学却在酒吧开启缘分，因为小区闺蜜在酒吧过生日，这让酒吧常客小杨一眼相中，这不还要了微信。面对赵川不可思议的眼神，小杨赶忙解释改过自新。你老去泡吧？我现在不去了。他总是这么说，就是我俩在一起的时候他答应过我说以后再也不去酒吧了，但是我经常能发现他在酒吧。不得不说这打脸来得真快，前脚刚表示完自己不再去酒吧，后脚就被女友小曲揭穿，这让小杨脸上露出了被揭穿后的窘迫。有意思吗？都多久了，对不对？那刚在一起的事儿，你说你都出1年多了，你还说这件事儿，一直在说这事儿。显然被小曲打脸让小杨很是不满，觉得小曲没有大局观，太斤斤计较，以前的事还拿来说教。看着恼羞成怒的小杨，小曲觉得都是小杨的错，因为经常骗自己导致没有安全感。毕竟哪个女人看到男友经常带女人去酒吧都不放心。我觉得你去酒吧可以，但是你不能领别的女孩去酒吧吧。我啥时候？我没有。你还骗我？我真没有。你现在看看你好朋友朋友圈。蠢队友啊。只能说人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的。面对小杨的否认，小曲显然心知肚明，直接拿出证据把小杨憋得哑口无言。显然小杨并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错，反而把所有错误都归咎到了猪队友上。这种不打自招的行为让现场观众直接笑喷。那你根本不拿我当回事。我觉得你身边异性朋友特别多。我呢是就是我是学表演的，所以说有很多搭档，他老吃醋你知道吗？面对小杨的不断辩解，小曲心里很是委屈，觉得小杨没拿自己当回事，身边总是围绕着很多异性。不得不说小杨脑子也是反应快，直接推出自己的专业当挡箭牌。显然小曲并没有买账。他有一个特别特别好的异性，就我们俩去哪儿他都会带着他的那个异性，就是一些很小的细节吧。就假如我们过马路，他不仅会牵着我的手，还会牵着他的最好的异性朋友的手，我们一起过马路。好家伙，小杨当自己是古代皇帝的，还想来个左拥右抱，过马路牵着女闺蜜逛街，女友成了摆设，这让现场观众都哄堂大笑，显然对此很是无语。玩游戏的时候呢，他们俩玩的会比我们俩玩的还好，然后吃饭呀，他会给我夹菜，也会给他异性朋友夹菜，我就觉得咱们仨在一块儿，我好像多余的。小杨的做法让小曲觉得自己就是个多余的，男友对女闺蜜比对自己都关心，带着女闺蜜玩游戏都不带小曲，吃饭也是无微不至的照顾，不得不说是个女人都忍受不了。这就是明目张胆的戴绿帽子啊！眼看着小曲越说越多，小杨赶忙夺过话题，反而指责起了小曲。他跟我就是好哥们好朋友，我们很早之前就认识，再者说咱俩没有在一起之前我就跟他特别好，咱俩在一起之后我也把你介绍给他了，他也特别喜欢你，你怎么还能吃他醋呢？格局太小了吧。原谅小编词穷了，小杨不仅不觉得自己和女闺蜜有何不妥，反而觉得两人就是哥们，毕竟比女友认识要早。小曲吃飞醋就是无理取闹，觉得小曲格局太小，配不上性格外向广交好友的自己。男女之间有纯洁的友谊吗？男女之间怎么没有纯洁的友谊啊？他就是一个妹妹，就是我觉得对于古往今来最让人在意的话题之一，男女之间到底有没有纯洁的友谊，前脚小杨正信誓旦旦反驳，后脚一句妹妹让导师们直接捂嘴笑，满眼的鄙视。毕竟这个时代谁还不知道妹妹的含义，这不赵川都忍不住调侃了起来。这些女生是怎么了？你们是气愤还是觉得怎么了？我觉得你在乎她比在乎我还重要。咱把格局问题放一边啊，到底是你的格局大还是他的格局小，一会儿咱们再说格局。不得不说人不要脸天下无敌，把和女人暧昧说得这么理直气壮，反而责怪小曲没有格局。小杨的做法也让现场众人很是鄙视，能把不负责任说得这么冠冕堂皇也是一种本事。显然小曲也是被气得不轻，再次说起了小杨对自己的漠视。过节我过生日啊，他都不会给我准备礼物。我没给你准备礼物，我转账521、1314不是礼物吗？那转账谁不能转个账呀？你会给你朋友买玫瑰花，你从来不会给我买玫瑰花。
小区生日不送礼物，直接转账糊弄了事，转身给女闺蜜送起了玫瑰花。只能说这番操作迷之无语。其实我们也是很早以前的事了，他老拿着给人说事儿。显然小杨确实不占理，不停指责小区拿以前的事说事。可是对一个人所有的不满都是一点点积累起来的，而小杨送给女闺蜜花的举动彻底伤了小曲的心。要知道玫瑰花可是代表爱情，那是能随便送给人的吗？还是在有女朋友的情况下送给女闺蜜？这让一旁的导师左岩彻底看不下去。玫瑰花代表什么意思？爱情。哦，知道是吧？在外面天天泡酒吧特别可笑，当你说妹妹的时候，全场观众什么反应？切，谁听不懂啊？你现在对面是有女朋友的，她怎么想，她的安全感来自于哪里，你自己去思考。不得不说，导师的这波打脸来的真是让人舒畅。明知道玫瑰花的含义还要乱送，明知道有女友还和别的女人搞暧昧，这是明知不可为而为之，和犯贱没有啥区别，只能是自毁前程和未来。看得出小杨也被说的羞愧难当，汗流满面，可还是不忘为自己辩解。只能说爱情褪去后就不值钱了，原先的在乎到如今的漠视不耐烦，让小曲很是委屈。以前你都主动说陪我逛街，现在呢，你不仅不陪我逛街，你还天天玩游戏。看着小曲不停的抱怨小杨的不务正业打游戏，这让赵川都忍不住怀疑两人到底是学生还是在上班。你们确定你们在读书吗？读书就爱好吗？平时酒吧很早以前了、现在变好了哈。好了、现在是什么样了？现在就是酒吧基本不去了。显然小杨也想为自己辩解，再加上马上要毕业，事情多，很少去酒吧快活。然而小杨前脚刚给自己洗白，后脚小曲再次揭小杨老底。不是啊，不是，不是哈。他虽然现在不去酒吧了，但是他还会经常跟异性聊天啊，或者跟别人出去看电影。绝对是胡说八道。你把你美团记录都打开看看。宝贝呀、不愧是最强打脸王。显然小杨不仅没有收敛，反而还陪着女闺蜜去看电影。小雪也是不给小杨面子，直接上证据让小杨无法反驳。现场众人都被小杨的骚操作逗笑了，只能说两人不愧是一对。小杨不自爱乱搞暧昧，小曲公主并到处揭穿小杨遮羞布，都不知道两人最后没分手，两人还能不能继续处。显然赵川也对两人无语了。你听懂那笑声里的意思了吗？听懂了。你还乐呢？为什么他都这样了你还跟他在一起？我觉得我还是挺喜欢他的。哦，你喜欢他的幽默是吧？他说一句话大家都笑了是吧？是这意思吗？那你喜欢他什么呢？他可能是因为我气质吧。就是一本正经说瞎话啊。面对自信心爆棚自认为幽默风趣的小杨，赵川是彻底不知道说什么话了，很是奇怪两人怎么走到了一起。显然小杨觉得能够大仇得报了，赶忙对着赵川吐槽起小曲。特别能作，他告诉我要来到这个节目的时候，其实我已经有点接受不了了，你知道吗？最后说你不来就直接分手，他说什么我必须得听。哦，就像我们刚认识的时候出去吃饭嘛，大家都喜欢吃火锅嘛，他特别能吃辣，非要点加麻加辣的。我说我吃不了辣，你就不能点个鸳鸯锅吗？他说你要是不吃的话就等于不爱我。然后吃了坏肚子坏一晚上。看得出小曲也是很能作有公主病，总是强迫小杨做自己不喜欢的事。看得出小杨对小曲也是积怨已久，得到发泄口的小杨疯狂吐槽化妆品。哎，我真不明白啊，别人不知道他的以为他是搞批发的，你知道吗？那我不都给你长面子吗？我不是你女朋友吗？不是，你现在还没有认识到自己的错误吗？我觉得我没错呀。你还挺骄傲的说。小曲爱美如命，化妆品不要钱的买，这让小杨苦不堪言，觉得小曲在浪费钱。毕竟就那么一张脸，又不是一面墙。觉得小曲至今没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总是试图控制自己，这让向往自由的小杨很是苦恼。我挺向往自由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从小到大很少有人，就是我特别是个叛逆的孩子，我不喜欢别人管我，希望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但是跟他在一起之后，他说什么我都要听，你知道吗？不喜欢二十四小时他一直。对，我也是觉得你要是自由其实挺也就没人说你了。对啊，是吧？小杨觉得小曲一天24小时的监视让自己没有空间，这让向往自由放浪不羁的小杨很是憋屈，总想着逃离小曲的控制。可这也不是自己乱搞暧昧去酒吧的理由。对于小杨的所谓的苦衷，导师也是丝毫不留情面。你想要自由就不要谈恋爱呀，即便你想要自由是个自由的人，也不能和女性之间
拉拉扯扯呀。你听不出来刚才观众这些年轻的朋友们是在笑话你吗？你以为他们是崇拜你？哎呀，这人说的真好，他真幽默。那是嘲笑，这就不叫爱情，这叫玩闹。人生就是这样，想要爱情就不要去渴望极致的自由，想要自由就不要渴望一心一意的爱情。即便是单身乱和女生暧昧，这就是人品问题。显然小杨一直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觉得现场众人都是在崇拜自己，殊不知那都是在嘲笑小杨的不检点。而涂磊更是一段话指出小杨的为人，看似笨嘴拙舌，但其实语言十分的流利，看似憨态可掬，但脸上表现非常丰富。就这种男生有一种本事，是一种什么本事呢？他能把一件非常认真的事表现得特别戏谑，他能让你严肃不起来，你知道吗？他以为他这叫逗，逗大家开心，逗女生开心，但是在我们看来就是可笑。不得不说涂磊看人很是准，一番话把两人说得恨不得找个地洞钻进去，自己都不知道尊重自己，把自己活成一个可笑的人，又为何指望别人尊重你呢？最终两人都听取了导师们的批评，觉得两人不适合。对此你们怎么看？